你时常烦恼，时间都变成难料，成功也是谁的难找，就凭你亲手撕掉，而我的嗜好就是有你能够依靠。可是怀没有他能参考，要如何是好？不知道，不想知道，也没有必要。我只剩风暴，毕竟回忆无法彭总，谢谢副总帮我解围，衣服我会洗干净回去还你。你去哪我送你？不用。你生气了？以后这种宴会你不想来，可以不用来。我没有生气，我有什么资格生气？能为副总设计别墅是我求之不得的事，我也很珍惜跟副总合作的机会。我们只是合作的关系，不然呢？既然副总有喜欢的人，就不要再做让我误会的事情。我喜欢的人是你。副总，里面的人都在等您。忘了给大家介绍了，我呢平时有一个小小的习惯，就是将我的名字加入到我的设计方案里。大家仔细看，我的设计图里有 Penny 的英文字样，想必肖总的初稿里应该也有我的名字吧？是我做的又怎么样？你区区一个小设计师，凭什么能得到傅远成的合作？哼，我看你是想凭姿色勾引傅远成吧？你敢打我？傅远成，你居然不顾咱们两家的世交，费心费力去维护这样一个贱女人！萧阳，谁给你的底气直呼我的大名？我不会和一个抄袭、污蔑别人的人谈什么交情。从今天开始，傅氏集团断绝一切和萧家的合作。我宣布，今日竞标大会胜出的是恒星工作室。姐，你要是再不回来，傅远成可就被别的女人拐跑了。原来是这样，你整天游手好闲，欺负人家个小设计师算什么？要竞争就拿出真本事来，别给我们萧家丢脸啊！姐，我本来想趁这个机会把 Penny 赶出设计圈的，谁知道姐夫他出手掺和，坏了我的好事。姐，你可是毕业于国外一流大学，又是师从知名设计师，跟傅远成还是青梅竹马，你能眼睁睁看着他被别的女人抢跑了？抢男人这种事，我萧淑琴从来都不做，都是别的男人追求我。不过，我也确实该回国看看了。不愧是你啊，姐。副总，这是您要的文件。哦，你放着吧。那我先走了。齐琛都跟我说了，你是因为不肯说出我的身份，才被爷爷伤到的。
没事。副总要是不介意的话，我帮你上药吧。对不起，我轻点儿。还疼吗？有你在好多了。副总，我来帮您上药。我先走了。副总，您猜我刚才最想拥有什么技能？隐身术，绝对是隐身术。副总，你看，合同这么签行不行？副总。副总，那我们合作愉快。我先走了。副总，您魂儿都被勾走了，怎么，这是跟佩妮小姐有情况呀？你很闲啊。这话说的，我这是想您所想啊！我可一直忙着打听佩妮小姐消息呢。既然这样的话，那我就不多说了。回来，说，还有2周就是佩妮小姐生日了，这不得早早准备下礼物，好好表现一下。我怎么可能会给她准备礼物？谢谢你今天帮我挑礼物。看得出来，副总对这位女性朋友很用心，不知道她有什么特点。他是一位设计师，他很有才华，却又很低调，坚韧，却也有脆弱的时候，亲切却又若即若离，让人忍不住想要对他有更多了解。那副总这位朋友日常都喜欢什么？你喜欢的，他一定会喜欢。这条桑葚的项链我关注很久了，市面上都没有，居然在副总这儿见到了。就他了。你
帮我试戴一下吧。当美好的消失幻灭，当世界难以入眠，你会想起不经意的遇见，还是可惜两个人各走一边。我兜兜转转闯入你出现的那夜，在森林海边相逢在外国的瞬间，有一半月光点亮另一半的世界，是在你我从未到达的某天。我不知不觉走过你出现的那夜，让童话一般小写在永远写之前。我以为的亘古不变，只有一半情节。真的很适合你。燕城，我回来啦。Penny，副总。你怎么会在这儿？哦，竞标会不是快开始了吗？我想跟副总聊一下竞标的事。竞标会的事情你去我公司聊不就可以了吗？你知道这是哪吗？我就是想更深入的了解一下副总您家的装修风格，研究一下您的喜好，好为竞标做准备。你想研究我家的装修风格，我的喜好，你问我不就可以了吗？你来我爷爷家干嘛？是燕城回来了吗？哦，哎呀。燕城，是你来了吗？怎么？奇怪，刚才明明好像是燕城回来了啊！副总，你耳朵怎么这么红？你离我有点近。啊，我太热了。不好意思，副总，我刚刚突然有点头晕。实在不好意思啊，副总，今天为了设计，贸然来到您家里。没关系。啊，你以后要是想了解我的个人喜好，你直接问我就可以。好，那副总，我先走了，明天竞标会上见。嗯，好。副总，看什么呢？这么入神。没什么。哎，齐婵，你说一个女生突然来到你家里，对你做一些亲密的行为，这什么意思啊？那肯定是喜欢你啊。喜欢？看来是又有女人被副总的魅力所折服了。话真多。不是你问的吗？大家好，我是恒星工作室的设计师 Penny， 接下来由我来讲解我的设计提案。一个小小的抄袭者有什么资格站在那里？我就说一个小小工作室的设计师，凭什么能得到副市总裁的竞标机会？哼，原来是靠抄袭呀！我没有抄袭。你说没有就没有，谁信呢？我想副总也不会相信吧。
我希望 Penny 小姐能解释一下，为什么你的设计方案会跟我们公司的设计方案一模一样？我是看这个方案有问题吧？是吧？抄的呀。谁知道？既然肖总非要说这是你们的作品，那请问肖总，你们的设计灵感来源是什么？这是我们公司设计师的作品，灵感来源我自然再清楚不过。大家可以看到，这个作品带有鲜明的古典中式园林特色。我们从苏州园林汲取灵感，让这个别墅充满着自然简约之美。看来肖总只看到了整体的风格，忽略了很多细节。仔细观察，大家能从庭院到室内的装修、墙壁、扶梯看到很多枫叶的设计，这是我从副总的表带还有领带上观察到的副总的喜好。要不给你擦一下吧？停。难道他真的对我？大家还可以看到，庭院的地面呢，我用了很多玻璃的材质。那么我请问肖总，我为什么要用这种材质？当然，视觉上显得庭院更灵动活跃嘛。这束斜射35度的人工暖光，是模拟了庭院照射夕阳的效果。而墙面呢，我特地选择了含天然晶体的花岗岩，能折射出更耀眼的光泽。而肖总的设计师设计图案里并没有花岗岩，也没有枫叶元素，不是吗？你别想着用这种雕虫小技蒙混过去。行，既然你说这是你的设计作品，那么你的设计初稿在哪儿？我的设计书稿在我的电脑里，但我电脑，刚刚进水了。哎，你怎么回事？原来是肖阳找人故意做的手脚。这个借口也太拙劣了。这是我们公司的设计初稿，里面清清楚楚地标明了设计师的创作时间。一个连设计初稿都拿不出来的抄袭者，算哪门子的设计师啊？这样的人混在我们设计圈，简直就是对我们设计圈的侮辱。就凭这件事，你以后也别想在这行干。哇，Penny 小姐的设计初稿我看过，这就是。至于肖总的设计初稿，还是交给专业的人来评判吧，是真是假，他们说了算。Penny啊，哎呀，这次啊，能够顺利的拿下福源城别墅的项目，你可是记了头功。等这个项目款到，就能解决咱们工作室的资金难题了。太棒了！而且人家副总钦定了你去公司签合同，我已经替你应下了。傅彦成要是知道我就是盛眠，肯定会认为我接近他是另有目的，一定不会继续合作。怎么了？怎么看起来不太开心啊？我不太方便签名，签你的就行。这哪行啊？必须得你签，不然合同在法律上是无效的。可是无需担心，既然人家副总啊钦定了你当设计师，多开心一件事。我去准备了。啊。Penny一会儿就到了吧？是，你跟他约好了今天签合同。副总，这签合同明明邮寄也行，可您偏指明让 Penny 亲自过来，我看您就是想借这个机会见 Penny。我看你最近很闲啊，启辰。副总，
我好像还有工作没做。副总，我来签合同。合同里的具体条款我已经亲自确认过了，没什么问题的话，我们就签字吧。嗯。你是盛年，合同里的具体条款我已经亲自确认过了，没什么问题的话，我们就签字吧。你是盛年，我原来你就是盛年啊！之前以3个亿的彩礼身份嫁入傅家，现在我要离婚，你又以设计师的身份费尽心思接近我，你到底有什么目的？你这样欺骗我傅衍成，这个代价你承受得起吗？副总，我还有点急事，我得先走了。等等，我只是想让你签完字再走。怎么办？你耳朵怎么这么红？你离我有点近。看来只有实施这个办法了。抒情，好久不见，我可是刚回国就来看你了，心情吗？你早说啊！早说我让齐琛去接你了。这位是？您好，我是副总别墅的设计师 Penny。叫舒晴。彦成，我也是设计师，你忘了？装修也不跟我说一声。你那么忙，我哪敢麻烦你啊？而且我很喜欢Penny的设计风格。那我以后要多向Penny小姐讨教讨教啦。肖小姐过奖了。对了，彦成，我今年回国想办个接风宴，就在你这里吧。可以啊。Penny小姐一起吧。啊，谢谢邀请，我就不凑热闹了。我们身边有很多需要装修的朋友，认识一下嘛。来吧，我也想把更多人介绍给你认识。好，那我就恭敬不如从命了。舒晴，3年前你因为傅彦成结婚负气出国，一直不肯见他。现在回来了，是因为想通了，还是因为傅彦成要和那个小门小户的女人离婚了？肖小姐，Penny，很高兴你能来。Penny，这裙子真适合你。谢谢副总。彦成，阿姨来了。糟了，不能让他看到我。
燕城啊，白女士，好久不见，我们可以借步说话吗？这边请。好。不好意思啊，副总，刚刚头有点晕。哎呀，楚晴，不好意思啊。没事，抱歉啊，把你裙子弄脏了。没事。你可是燕城请来的贵客，不能扫了你的兴致。我带你去处理一下吧。不用麻烦了。没事，走吧。这是我朋友刚送我的裙子，还没穿过，咱俩尺码差不多，你先换上吧。不用了。我把裙子吹干就行。你既然是燕城的朋友，就是我的朋友，不要客气。放心，我帮你守着，快去吧。Penny，咱们虽然认识的时间不长，但是你很合我的眼缘。有件事，我想问问你的意见，不知道你介不介意？谢谢你的信任，你说就好。3年前，我确实因为燕城才出国，因为他违背了自己的承诺。尽管他说他有苦衷，但我依然没有原谅他。可前段时间，他说要准备离婚了，让我再给他一次机会。Penny，你说我要不要给他这次机会？肖小姐既然有这个疑问，想必在问的时候心里就有答案了，也不用问我的意见。其次，我跟副总只是合作的关系，也不好多问他的私事，还请见谅。Penny不愧是燕城欣赏的人，说话滴水不漏的。你换好了吗？我帮你把拉链拉上吧。麻烦了。谢谢。Sunlight。我萧初晴要戴的项链，怎么会允许别人戴上？你也知道Sunlight啊，是我最好的朋友送我的礼物，美吧？真美。原来傅彦成喜欢的人是萧初晴，从始至终都是他。我到底在妄想些什么？真是可笑。初晴，该切蛋糕了。Penny，麻烦你帮我拿一下吧。哎，燕城，我要切蛋糕了，但不知道肖阳跑哪里去了，你能不能救个急，跟我一起切？走嘛！有请今天的主角初晴切蛋糕。谢谢大家。今天在座的各位都是我最亲近的人，被大家满满的爱包围，我感觉非常幸福。我想用相机记录下这最珍贵的一刻。Penny，麻烦你帮我把包里的相机拿来。Penny，麻烦你帮我把包里的相机拿来。我不答应。Penny什么错都没有，为什么要和他终止合作啊，爷爷？哼！听说你们在大庭广众之下搂搂抱抱，像什么样子？简直就是败坏了咱们傅家的家风。绵绵，既然是学室内设计的，你就应该让他来给你们夫妻2个人的家做设计。为什么还在外面请女人啊？你想让他借这个机会缠上你吗？
他没有缠着我。爷爷，您现在还看不清吗？盛眠就是为了钱。哼，我看你现在就是神志不清。我没有神志不清。你说，那个小设计师到底是谁？傅彦成啊，你这是想气死我呀！爷爷，您没事吧？您别吓我啊，爷爷。别生气，爷爷。你呀，就是打死你，你也不愿说这个小设计师是谁，啊？爷爷，拿你没办法，但是你可辜负了绵绵，你要跟他赔罪，不然你就再也别想进傅家老宅的门。盛眠，又是你。副总是有心事？你觉得呢？我觉得是，而且吧，还是关于感情的问题。你又懂了。回来。你说一个女人突然之间对你忽冷忽热，又忽远忽近，这到底怎么回事？还一个女人，明明说的就是 Penny， 这也太明显了吧？是不是在您身边出现了一位亲密的异性朋友之后，这个女人才态度大转呢？好像是。这就对了，人十有八九吃醋。吃醋？你要是拿不准，不如假装跟那位异性朋友亲近，来试探一下这位女士的反应。幼稚！我傅彦成怎么可能会做这种事情？天成，今天怎么这么悠闲，想起约我来这里啊？我就是想让肖大设计师帮我看看这设计怎么样。整体还不错，只是相比较国际流行趋势，审美稍微保守了一些。朱晴，你头发有些乱，我帮你整理一下。一会儿干嘛？要不要去喝杯咖啡？你就这么躲着我？我只是在工作。是吗？你是因为我跟肖淑琴的关系吃醋了？我没有，我有什么资格干涉副总的感情？你可以有这个资格，只要你想。副总说笑了。马上准备手术。燕城，谢谢你送我，我先走啦。副总，工地来电话说潘妮小姐好像受伤了。你怎么不早说？上车，上车。医生手术怎么样了？他手还有没有事情？会不会留后遗症？副总，您一下问这么多问题，让医生怎么回答呀？对不起啊，医生。没事，副总放心，手术很顺利，手上的伤呢已经治愈了，并且没有任何后遗症。不过呢，他还需要住院静养几天。
谢医生。哎，你醒了，手还疼吗？你不用起来，医生建议你好好休息。你放心，剩下的事情我替你去做。副总不应该陪着萧小姐吗？我就不劳烦副总了。为什么？你不会以为我喜欢萧初晴吧？副总喜欢谁，我不需要知道，跟我没关系。可我想让你知道，我和萧初晴只是朋友。我喜欢的人是潘妮，天成，你也在啊？我刚听说潘妮受伤，赶紧过来看看。我替你去取药，你们先聊。潘妮，你好些了吗？以后一定要小心啊。原来是萧初晴搞的鬼，我再小心也抵不过有人接二连三想害我。潘妮说笑了，大家都不想看你受伤，怎么会有人想害你呢？我累了，我要休息。阿姨报的。社会是场风暴，之前都很沉默，绕进梦里是谁的门票，就凭你只手撕掉，而我的嗜好就是有你能够依靠。可是会没有他能参考，要如何是好？不知道，不想知道，也没有必要。我只剩风暴，毕竟回忆无法抛掉。我只忘不掉，再飞行都徒劳。你出现就动摇，我是你比天高，是谁都替不了，是否有些可笑？曾贪恋的拥抱，未拥有过一秒，却依然选择要将自己消耗。这世界没有出现去未来的通道，要不然一定提前出现在转角。多数吃你喜好，也能用得刚好。那些幻想的、承诺的、描绘的，都虚无缥缈。爱过了，恨过了，错过了，就各自安好。只是我的爱，从没有因此而退潮。这么看，他还是挺帅的。我昨天突然头疼，发生了什么事情我真不记得。盛民，我和燕晨呢？这个消息如果传出去，到时候对我们公司的影响可就大了。
看来只有我来做总裁，才能平复这场风波了。我看未必吧。一会儿你把盛元支走，我去给傅彦辰下药。等他药劲上来，你就拍一下我们的亲热照。你什么意思啊，温昭？我的意思还不够明显吗？哦，对了，我的相机里不只照了你们的照片，还记录了你给傅彦辰下药的全过程。看来总有人想千方百计地破坏我们的婚姻了，可惜，就是不能得偿所愿。我已经将我的名下全部财产无条件地转让给盛眠，不管我们的未来婚姻状况怎么样，盛眠都有能力保全盛世。我一旦认定，就坚决不会放手。至于其他人，休想从我身边捡漏。傅彦辰，你疯了！我命都可以给你，更何况这些身外之物。明天我会去向媒体宣布这一切。是个懦夫，活该别人处处压你一头，你这辈子都没有翻身之日。谢谢。从今天起，暂停圣维院的一切工作，以后的路要怎么走，你好好想想吧。可以啊，演技快赶上我了。明明比你强多了。我演技比他差吗？盛维院找我合作，要一起伪造你们婚变的假新闻。条件呢？我帮他拿回盛世，他帮我夺回盛眠。那你为什么要告诉我这些？夺回盛眠不是你一直想做的事情吗？我是喜欢盛眠，但我想用坦荡的方式。当然，盛维院这步棋也不能浪费，我们可以联手，将计就计。好，我们合作。文昭，如果我们没有同时喜欢上盛眠，我们应该是朋友吧？穿过雨的边界，来到你走过的晴天，某束光的瞬间，想起你温柔的语言，你会打败一切，赶来我的身边，像童话世界，幸福的情节，直到永远。我怎么睡这儿了？你昨天晚上自己跑回来的，你忘了？我肯定是睡糊涂了，忘了你在这儿。昨天晚上摸了我一晚上，你都忘了吗？我不知不觉走过你出现的那夜，让童话一般小姐在永远写之前，我以为的亘古不变，只有一半情节。
我要去上班了。穿过雨的边界，来到你走过的今天，某束光的瞬间，想起你温柔的。医生，我的孩子怎么样了？目前的情况不是很乐观，宝宝胎心不稳，我建议你尽快做流产手术。拖到后面，你月份大了，对你的伤害会很大。医生，真的一点希望都没有了吗？从检查结果来看，保住的可能性极低，除非宝宝后面有明显的胎动。我考虑一下吧。没事吧？医生说，我孩子可能保不住了。要不要告诉傅彦成医生？我脑子现在很乱。我先扶你过去休息吧。盛眠，盛眠。医生，我是盛眠的家属，盛眠怎么了？这是盛眠流产手术的通知单，如果他今天决定好，就可以安排手术。孩子，我们的孩子还在，盛眠要打掉孩子。喂，彦成。你现在在哪里？我在公司呢，一会儿下班我去找你。你为什么要骗我？我回家跟你说。那个盛眠，我还有些事，我先撤了。你瞒着我偷偷跑来医院，怎么了？身体不舒服吗？没什么，我就是最近工作太累了，身体有点吃不消，来医院拿点药。开药？开什么药？堕胎药吗？你瞒着我偷偷跑来医院，怎么了？身体不舒服吗？没什么，我就是最近工作太累了，身体有点吃不消，来医院拿点药。开药？开什么药？堕胎药吗？你知道了。盛眠，我以为我们之间不会再有欺骗，看来不过是我一厢情愿的幻想罢了。彦成，我本来打算今天晚上告诉你的，但医生说，我可能得马上做流产手术。之前因为孩子的事情，我痛苦又自责，在你面前我从来不敢提起孩子的事情，生怕你伤心难过。如果今天我没有在医院，你是不是自己一个人就偷偷把孩子打掉了，当做什么事情都没有发生过？孩子不是你一个人的，你做这些事情之前有没有想过我？我在你心里到底算什么？傅彦成，说到底你就是不相信我。盛眠，我疼你，爱你，
但我真的不想再活在谎言里了。之前潘妮和梁汉卿的事情，我怕了，我真怕。盛眠，我只想听你一句实话，你就告诉我一句实话，可以吗？好。实话就是。我们离婚吧。出现在转角，多数吃你喜好，也能用得刚好。那些幻想的、承诺的、描绘的，都虚无缥缈。爱过的、恨过的、错过的，就各自安好。只是我的爱，翻过雨的边界。闭嘴吧，吃饭都堵不住你的嘴。吃。无数光的瞬间。想起你温柔的语言，你会打败一切。就这么着急想要嫁给我？谁说我要嫁给你？今晚之后，咱俩互不相欠。直到永远。当美好的消失幻灭，当世界难以。我已经将我的名下全部财产无条件转让给盛眠，不管我们的未来婚姻状况怎么样，盛眠都有能力保全盛世。我一旦认定，就坚决不会放手，我命都可以给你。变成。我们终究还是走到了离婚这一步。盛小姐，副总说他现在不想见你，让我重新拟了一份离婚协议，等下您签完字就可以离开了。傅彦成就这么不想见我吗？可能副总有别的更重要的事要忙。好，不见面更好。我签。盛眠，想跟我离婚，永远都不可能。夫人，这边请。盛眠，文章，我都告诉傅彦成了，他知道误会你了，我也替你教训过他了。去追求你的幸福吧。盛眠，以前都是我的错，让你和彦成错过了那么多，以后我会好好弥补你的。白阿姨，您这是？怎么还叫我阿姨呀？是不是该叫我妈妈了？先不急，慢慢来，去吧。爷爷，哎，我就知道我的眼光啊，肯定没错，你们两个注定会走到一起的。绵绵，爷爷祝你幸福。谢谢爷爷。哎。盛梅娜，你说你跟副总这感情一路走来，我可太不容易了，我不管，
以后你们办婚礼，我必须做主桌。来，不行。我听着你，看着你，跟着你，因为你生命才开始有了光阴，梦着你，想着你。在遇到你之前呢，我是一个永远保持沉着理智的人，没有任何人可以牵动我的情绪，也没有人可以改变我的思想。直到遇到你之后，我才明白，也才感受到什么是爱。爱一个人就是时时刻刻都在想着他，想把这世间最美好的东西都留给他，更是想不顾一切的拥有他。或许这是老天爷对我的考验吧，让我们之间产生了一次又一次的误解。可我又偏偏在这种误解之中，爱上了另一个你。我想我们的宝宝也能感受到我们的爱，他不会离开我们。盛眠，往后余生，我只想和你一直走下去。盛眠，你愿意陪我走过这一生一世吗？我愿意。宝宝踢我了。副总，这时候就别端着你那总裁架子了吧。应该就在这儿。你手机里有没有跟盛世签过的合同？有。给我。密码是苏兰生日。能冒这么大险，赌上自己前程的，果然是个恋爱脑。应该就是这个了。兰兰，在干嘛呀？别担心，那边我都打过招呼了啊。兰兰，哎呀，那个事情啊，我都处理的差不多了。哎呀，你放心，我都处理好了，这笔钱啊，很快就打到你海外户头上了啊。啊，是吗？想我了？有多想呀？哪里想呀？想哪里呀？我很快就回去陪你了。
王律师，这边有位齐成先生要找您。行，来了，我先挂了啊。走了吗？别动。齐成在办，一时半会儿应该走不掉。这是我这段时间整理出来的资料。这家公司不知道为什么和盛世的来往极其密切。这些合同都有问题。这家公司就是以苏兰弟弟名义注册的空壳公司，是苏兰专门走账用的。哎，盛世的钱就是被这么赚走的。估计是王律师帮着苏兰一起弄的。也就是说，这个苏兰自从嫁到盛家之后，就一直从中中饱私囊。难怪盛家最近经历了这么多危机，原来内部早就出现了问题。盛总还是太相信苏兰了。没想到，苏兰从头至尾对爸爸一点感情都没有，只有算计。那这些钱能追回来吗？现在检察院的人已经顺藤摸瓜查到了王律师的律所，再加上这些证据，如果快的话，向法院申请冻结他们所有的资金，或许能追回一部分。怎么了？这跟你有什么关系？你操什么心？没有，我就是觉得这个苏兰和王律师太可恨，要是不是他们，或许盛眠就不用跟你联姻。这倒也是，他们也不避讳，连酒店开房的钱都要走公司的账面，1周5次。这王律师和苏兰可真是人才，一大把年纪了。听你这语气，你还挺羡慕。你要是想，我也可以啊。你再动，我不介意让你感受一下我有多闲。喂。